Hello， 今天咱们吃串串，晚上看他们录视频给我馋的，赶紧先录一个。给你来个。还有什么？再给我来一块儿。西洋鱼子做熟了特别好吃。牡丹虾。这是红魔虾北，这个刺你了。我还有一只红魔。这个虾好吃。它是甜的。贡菜，我买的贡菜好像不太好，不那么绿。沾点汁。我看他们吃虾滑，我馋毁了。家里没有吃个肠嘛？你来一口啊！小龙虾。给你来螺。这个好吃。这次买这个肥。妈，掉貂里了，给你吧。这都没有。樱桃马上快结束了，我的春天要来了。红魔，我洗个脑给你行不行？脑是不能给你洗了。我这吃的肉是甜滋滋的。哇！我把你给偷去了，给你吧。一般录视频啊，对象很少跟我一起吃。今天是真的饿了，我们就一起分享吧。慢慢。
不得给你那么累，吃顿饭。我们大连辽参特别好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夹馅虾，先来一只红蘑。这里边这是黄。昨天有人问我，说那个虾线都吃了，有的时候就一点点线，我实在是懒得抠。但基本上都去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咱们吃9宫格。先吃个这个扇贝，现在这个我看大家都吃挺火的。这我提前洗好了，吃的时候应该先洗一下，里边有沙子。妈，这下头80倍了。
Hello， 今天咱们来一份虾拼盘。哎，红魔，脑子绝了。全是肉，点料。太辣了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红魔虾。哇，哇，太美味了！现在红魔超级肥，这炸有点够。啊，这看不着。哇，这脑子大，太绝了。全是脑啊。这个弄黄毛虾不能戴手套，戴手套就剥不好。看，太好了，太好了。这个季节红毛虾特别肥，
脑子特别大。想吃红馍脑子的，你就买大的，买那小的不行，小的没有脑。刚才吃一半没录上，我又重新放了一遍，又录一遍，家里就剩这些东西了。刚吃了一半，脑子服了。小玩意不肥呀、吃个腿儿吧。拜拜 ，Hello， 今天吃海鲜6宫格，先来个这个吧，大不大？西凉鱼籽我给煎了一下，我愿意吃煎熟的。
这个太猛了。这脑子。我就不会拽着红毛虾这个头。这个红毛有黄，不是红毛，鳌虾。Hello， 今天咱们来吃海鲜拼盘。今天这个是生的啊，海胆。来点儿，什么？游起来。这海胆是活的。2口一个。刺儿还动。哇，原汁原味，老好吃了。海螺小的就是很嫩。这个是海葡萄，今天买的是母的，挺肥的。
全是肉。先我来一口，老美味啊！待会儿看。拜拜。Hello， 今天咱们还是熟食的海鲜拼盘啊，这就是我的晚餐。先来一个生蚝。这生蚝挺大的。八爪鱼。这个是蛏子，不是小人蟹。